迎收看北京卫视由汤臣倍健独家冠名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我是月月。首先呢，给大家出一道题，有这样一种水果，一直很流行，很多爱吃的人又爱得要命，就觉得简直离开这个水果就活不了了。然后对于这个水果呢，有很多的好处，我们来看大屏幕。它的皮是滋阴去胃寒的，它的肉是温和补肾的，它还有核是吗？补肾健脾。然后呢，《本草纲目》对它的描述，《本草纲目》都记载了这个水果吗？可供药用，味甘温无毒，主治暴痢和心腹冷气。来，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我能想出来20种水果跟这相关。来，我们给穿白衣服那女孩。核桃。核桃，理由是什么？因为它是温的。它是温的哈，他答出来了核桃，我立刻觉得我问题没有问清楚。有一种水果，核桃在你的心目当中是一种水果是吗？来，换旁边穿横条纹男生。橘子吧。橘子。橘子皮是滋阴的吗？去胃寒的吗？橘子肉是温和补肾的吗？橘子核是补肾健脾的吗？好，来，谢谢你，请坐哈。我们来看一个短片哈，有一位先生，他也是很爱吃这个东西，他非常爱吃，但是没有想到这个东西让他经历了一段很痛苦的住院的过程。来看大屏幕。皮肤溃烂、糖尿病复发、截肢。虽然高营养的新鲜水果一直是刘先生养生食谱中必不可少的组成部分，但是让刘先生怎么也想不到的是，他正是因为这些水果，差点赔上了自己的半身肢体。这是因为什么呢？到底这个水果是什么东西？为什么人们对它又爱又恨？如果合理的吃，对身体是有帮助的；如果吃的不合理，还有可能因为它吃进医院去。今天我们在现场准备了这个水果，我们请专家好好来跟我们说一说。马上呢，我们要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了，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医院原院长、国家级名老中医主任医师王举生老师，掌声欢迎。王老师好。你好。又见面了，快来，我都想您了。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医院原院长、国家级名老中医王举生再次做客养生堂，继察言观色问健康、名老中医话秋阳等中医养生系列之后，王老师继续与您聊聊春天里吃出来的养生经。王老师，咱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是2011年吧？是养生堂刚刚开始。2011年的时候，我第一次采访王老师，然后现在是2015年了，4年过去了，在化妆间我见到王老师，我特别激动，我好久没见到您了。哎呦，他说是啊，你现在怎么没以前瘦了呢？我立刻觉得真的是就是天增岁月人增肥啊，这不是因为过完年嘛，所以就是每年都要胖那么几斤。过年的时候很多人家里也会准备这个水果，爱吃的人家里也会准备这个东西，所以大家很疑惑，为什么这个水果好的时候那么好，不好的时候还会吃出病来？这是一个患有糖尿病足啊，他得了糖尿病，后来又成了糖尿病足的啊，好可怕啊！就是当然这个病一开始不是这样的啊，他是有糖尿病，那么过春节呢，他可能也是实在忍不了了，那么除了这个吃了这个火锅啊，而且呢，这个跟家人一起共享了这个美味的水果，就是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个。对，然后呢，他就觉得好像是皮肤发痒了。可是呢，剩下的水果也不舍得扔啊。第二天家里的人还都挺心疼他，他又接着又吃，因为那玩意儿也挺贵的。贵，哎，所以这就过节嘛，所以皮肤就又犯病了，所以这个应该讲这个水果呢，可以给你带来享受幸福，但是呢，有病的人，如果你不慎重的话，它可能让你的病呢就复发。所以我这个病人呢就叫旧病复发了。对，就是这个水果让以前的顽疾又再一次
浮出水面，对，又再一次干扰他的生活了。对对对。而且告诉大家哈，不管您是不是之前有这样那样的疾病，这种东西在特定的时节都得少吃，因为它属于中医当中一个范畴的食物。今天我们就仔细说一说这个水果，跟它属于一个大家庭的那一堆食物，都得小心。到底这个神秘的水果是什么呢？今天现场就有，我们把它请出来。好了啊，来，我们来看看倍健独家冠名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提升抵抗力，打造好体质，汤臣倍健蛋白质粉。本节目是由预防和治疗白内障的沙普艾斯特约播映。孝敬父母从舒化中老年牛奶开始，本栏目奖品是由舒化中老年牛奶提供。大家是不是有人已经知道了？知道了是吗？啊，前排都已经快吐了是吗？味道太大了是吗？好了啊，来，我们来看看，3、2、1。就是这个，哎，我现场做一个调查，我问问啊，就爱吃这个的，真的爱吃的人请举手。哇，各位神人啊！来，我们把麦克风递给那个穿中山装那个小伙子，你跟我说说它的好处，以及你爱吃它的理由，你如何克服障碍、克服臭味，坚持吃它？我这个东西是我去深圳的时候，然后我的朋友请我吃的。啊。这个东西一开始闻得很臭，我也挺抗拒的。但是他说今天晚上我们不吃别的了，就吃这个。没有别的吃，只能吃这个。没有别的吃的。然后你吃一次之后就爱上它，欲罢不能是吗？对。这味儿我真心受不了，哎，留一点吧，留一点吧，太臭了。你告诉我啊，你爱吃这个水果，你有没有去做过调查，说这个榴莲有什么好处？因为是当时在南方吃的吧。我本身是知道的，这个东西它是很温热的。我说吃这个会不会上火呀？它是热性的水果哈，对，所以你怕上火。是。就知道它有很多的好处，也知道它的弊端，是这样吗？对。现在你还经常吃这个东西吗？现在？偶尔吧。偶尔哈，因为太贵是吗？对对对。很节俭。我们来问一下哈，问一下王老师，这个东西其实就像我说的，喜欢的人特别喜欢，不喜欢的人特别不喜欢。而且就《本草纲目》对它这些描述，它的皮呀、肉啊、核啊，我都不敢想象，就这皮长成这样，还有药用价值，然后它的核，就是总而言之把它剖析得很透彻，好处很多。但是为什么有人吃它就要吃到住院的程度？理由是什么？榴莲，那么平时吃的时候，咱们所谓讲皮能够做的，也不是生吃皮，啊，它可以煮了以后啊，煮水，煮水可以有这个作用。榴莲在春天呢要慎吃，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榴莲呢，它属于这个发物的一种，发物那个发就是诱发、生发啊、萌发。所以说这个发物的发，还不是像我们讲平常就简单领会的，就小的给发大了。它所以说榴莲这个发呢，它也有一个诱发你的疾病啊、旧病发作啊。另外呢，它还可以呢激发你现在的这个病快好了，结果它又给激发又加重了，前功尽弃。对对对。啊，所以这个发物呢一定要谨慎。春天呢，它万物复苏，人身体里头的阳气也萌动，越来越多啊。所以这样春天它是一个生发的季节，因此呢，我们如果说这个时候吃了一些发物带有发性的这些东西啊，可能呢就可以让你的原来有的一些旧病就引出来了啊。所以这个榴莲呢，也可能它成了一个这个药引子的作用了啊。实际上它是病引子啊，它把病勾得出来了，把病勾出来了啊。所以我们要注意呢，就是说为什么呢？在这个春天引进南方的水果，榴莲可是热带水果啊，所以一下是助火、助风也助阳啊。所以在春天要特别谨慎。民间自古就有春季吃发物诱发老毛病的说法，
每到初春时节，大量瓜果蔬菜开始上市，随之而来的是再次成为了医院的患者。面对林林总总的各种美味，我们应该如何选择呢？我一个病人啊，他也是这个由于这个自己不知道自己对这种食物过敏啊，那么他呢吃了这个也是跟家人在一起吃了草莓。草莓挺好的。对，草莓挺好的，但是他吃了草莓以后呢，就感觉到啊皮肤痒痒的。后来呢。这个痒，因为他没有那就觉得一般的痒，他可能一开始他没有警惕，后来呢由这个皮肤发痒，可能呢自己不太注意，又冲热水澡，觉得洗个澡吧，冲一冲，然后吃饭也没有在食物上注意，没有忌口。没有忌口。由这个诱发了，那么他也没忌口，也没注意啊。但是呢，他很清楚，就是一般的饭他还是跟以前一样吃。所以他到我这儿来的时候，我问他半天，他说没有吃什么特别的呀。他那时候已经起疹子了吗？已经起，他起的那时候，起了一会儿又下去了。过一会儿又痒，一挠就起。所以到这儿来一看呢，我说你这是荨麻疹，所以就诱发出荨麻疹了。所以这发物呢，它也可以引起呢，一个是首先，比如说是皮肤瘙痒，是皮肤的症状。它对有一些人呢，可能就是觉得鼻子痒痒的、嗓子痒痒的，就呼吸道可以引起一些症状。还有的人呢，就吃了以后直接就肠胃了，肚子胀气，或者有的就拉肚子了，有的呢。可能吃了一些发物，它就便秘了，就胃肠道也有反应。所有这些不适的症状我们就归为呢发物引起的不良反应。还有生活当中很多的食物，原来它们居然是发物，但是我们却不知道。我们让大家选选看，好不好？来，王老师，咱们来调按一下。这发物其实从古到今这个概念都是存在的，而且在历史上还有很多利用所谓的发物去毒害仇人这样的故事。对，这还是挺有意思。我们来看大屏幕哈，来看朱元璋和徐达。这个徐达呢是这个朱元璋手下的一名大将。那么这个朱元璋呢，他容不下这个徐达，因为他有才华。对，他就知道了。这徐达呢，背后长得有疔疮，实际上就是蜂窝组织炎。那是什么？应该讲它是个皮外科了。它不光是皮肤了，它已经伸到这个肌肉层了。我知道，是长疮，我知道了，是疔疮它这个疔疮呢，也就是中医讲的有火有毒，湿热内蕴所以那么在这个西医来讲，那也就是感染了，对不对？那么也很危险，就皮肤有破溃、流脓之类的呗。它容易引起毒血症败血症。所以这个病呢是一个非常非常危险的那么朱元璋呢一想，就派人给他送去一只鹅，就让他吃，补身体吗？对呀，你现在你这正面理解就是多好啊，皇上给你送这个鹅，对不对？但是呢，徐达他是明白人他一看他就知道了，这个呢，这是想让我死，圣命难违。鹅怎么了？鹅挺好的呀。对，吃完以后呢，不久以后他这个病就窜得满身他真的就是这个，因为他是这个血液里头就是现代化来讲，就细菌到血液里头去了那么中医来讲呢，就他走窜了，他就死了徐达死了，那朱元璋目的就达到了。那么我们看呢，就说这个鹅呢，这个气味很厚重，是发疯发疮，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是一个发物，它是动风的发物。对，动风的发物。动风的发物呢，实际上就是说呢，能让你身体的，实际就是皮肤黏膜呼吸道肠胃道所有都有这个反应了，就让他那个后背那个破溃更严重了呗。严重，
严重那因为它是一个有毒、有火、有湿、有热呀。那现在得这个病的话，都会是红肿热痛啊。它这个就会这个发烧，比如咱们讲的啊。疼得不得了，那你想肉的这种疮疡溃烂啊，所以这个应该讲是很痛苦的死了，这是悲剧。但是从我们现在的知识来讲呢，就是鹅它是发物。我们看准备了很多的吃的，什么蘑菇啊，这是什么呀？香椿。啊，对，这是香椿。然后菠萝，然后笋、芒果、草莓还有葡萄。我们要请一位观众上来找找看。这里面哪些是发物？请选择。香椿。香椿是发物吗？香椿。芒果。不知道了。那菠萝呢？菠萝我经常吃，反正也没什么。也没什么，所以你的答案是香椿和芒果。芒果是肯定是热性的水果。对，芒果经常听人说吃芒果过敏嘛。好的，谢谢你。来，我们让那个花衣服的姑娘来。我觉得草莓是发物。草莓是发物。没有了，其他都安全。其他的没有了。好的，请回来。我们来让王老师来解释一下，大家选出来的是香椿，然后芒果还有草莓。草莓是听您讲了一个病例，所以把草莓放进去了。要是让我选的话，我选的是菠萝和芒果还有提子。我仔细看了一下，这个不是葡萄。对，这是提子。以前是怎么分析一个食物的它的性味？老是觉得热带产的就是热性的，然后就按这个去套，觉得芒果啊、提子啊，然后菠萝呀这些是热带产的，所以它们是热的。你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由汤臣倍健独家冠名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提升抵抗力，打造好体质。汤臣倍健蛋白质粉。本节目是由预防和治疗白内障的沙普艾斯特约播映。我们节目呢有一个官方微博，网址就在屏幕的下方，欢迎大家跟我们来实时互动。我觉得刚才说的啊，基本都正确。提子知道的人啊不太多，或者是葡萄啊。其实现在呢，我们在临床上来看病的人，有些问了半天，什么都没吃啊，最后想起来了，昨天晚上吃了葡萄或者吃了提子，你再一问。它就不是吃几粒的问题了，一盆嘛。这个吃上瘾啊，这个肯定按盆吃的呀。那月要吃多少？以前可能按盆吃，现在好了，现在它甜度比较高。对。那么现在呢，看来这个呢，它也是对有些人啊，有的人不是，但对有的人来讲，它也是一个发物啊。那么这个笋。应该讲呢，也应该数到这个发物的里头。为什么？笋也算啊。这个春笋呢，它有一个特点，它积蓄了一冬天的这个营养、养料、水分。那么春天阳光充足的时候，它憋足了劲儿长出来这个春笋，非常有营养啊。春笋应该是一道名菜，而且是非常有营养的。但是呢。对有一些人，比如说肾功能不好的啊，有肾结石啊，还有呢肾炎的一些人啊，那么吃了这个呢，恐怕就不行了，因为呢，这个春笋里头含有很多的草酸，而且今天我们看到的发物跟以前我们常常提的发物不太一样。以前我印象当中那些发物是海鲜。是羊肉，这些提的很多。我们来看大屏幕，以前我们常常说到的发物，以前最经常说的就是这2样，说羊肉是发的，有一些比如说有伤口的人啊，或者是过敏的人要少吃。海鲜也被叮嘱说不能吃，辛辣刺激，对，都被说成是发物。对，这些是大家知道的。对，一般来讲啊。像这些东西呢，我们这个中医把它叫就动火的。这些动火的，我觉得啊，我们现在这个就是健康的这个知识啊比较普及，大家都知道了。但是呢，有一些属于动风的，动风的这个食品呢，恐怕大家就不太知道。这么多的食物，又讲了动风的，还有动火的，马上要继续考大家。咱们就不多说，就桌上这些，哪些是动风的，哪些是动火的呢？我们找一位观众来分一下，就这些啊，蘑菇、香椿、菠萝、提子、草莓、芒果，还有笋，哪些是动风的，哪些是动火的？
来，阿姨你好，哪些是上火的、动火的？动火的南方的这个。啊，菠萝，提子，这是芒果。芒果啊，这是笋，这些是上火的。这是上火的。上火的，动风的呢？这是香椿。啊，这是蘑菇。蘑菇动风吗？哎，您在家里有过过敏的体验吗？过敏过吗？我吃这个过敏了。吃草莓过敏，那您吃草莓过敏是什么样的反应啊？就是自己抹些药，现在你看还有一点。现在还有？在哪儿啊，阿姨？那个算是吗？现在？是，这是留下来的，留下来。您胸前这一块是就以前那个地方是长疹子的地方吗？就是过年吃完草莓长疹子的地方。对。哦，好吧，那这期您真得好好听听，又爱吃还爱过敏，那可怎么办？好，来，阿姨请回，掌声感谢一下阿姨哈，谢谢。这个，动风的，这个动火的，动风还是动火？就是动风的话，简单的理解的话，它可能是让风邪侵袭我们，动火是我们会上火。什么叫动风的呢？就是说呀，它容易呢引起它助这个风邪，容易引起你身体的一个过敏反应。刚才我讲到的你比如说像蘑菇这一类的那么蘑菇呢种类太多了，我是认不全。当然（括弧）除去有毒的蘑菇对吧？有一些蘑菇你要去采摘蘑菇，千万不能吃新鲜蘑菇，因为万一要是采的有毒的呢，马上就会有反应。另外吃蘑菇也有讲究，你不能说今天这一顿全吃蘑菇，它蓄积的量多了也不行。所以蘑菇呢，对很多人来讲，应该讲看不出有什么，因为我们毕竟拿蘑菇当饭还没见过，没有，也没有什么蘑菇宴，没听说过。它就是点缀一下但是蘑菇它是一种动风的发物。那要说动风的话，香椿是不是也属于动风的呢？香椿太动风了你看我前2天来了一个病人，他就是吃春饼，不是大家前些日都吃春饼了吗？都排大队，都吃不上。对，春饼里头呢卷的有这个豆芽菜，有韭菜，然后呢他自己还搁了一点香椿芽末。来看看大屏幕有一个对于香椿的描述，这个就是讲动风的，是不是？对，动风的。他讲多食壅气动风，有宿疾者勿食那么这个香椿芽呢，现代的科学研究呢，它含有呢这个挥发油，还有呢芳香族的这些有机物所以它就容易过敏。它的味道很特别，香椿。那个中医不是特别讲吃时令的蔬菜，春天刚好吃香椿。对，但是现在呢，这个香椿吃的季节也早了。它有的大棚里种的小香椿树它早早就剥下来，就是拔下来以后呢，就满足吃春饼的有一些人可以吃。那么它这里头呢，含的这个物质里有类激素类有类激素这一样的物质，所以呢就能够诱发身体过敏。那么古人呢，他就讲了有宿疾，就说你自己身体有病了，你吃香椿就得要注意了。那是不是本身就是因为我有宿疾，或者说我本身的身体就比较弱，所以很多看似对别人来说无害的食物，对我来说都算发物了？对。它这个发物，刚才我讲了，一个呢，它是因人而异，那么一个家庭里头，不是所有人全部都不合适，可能你不行，但是别人吃了没事儿，这叫因人而异。另外呢，就是因地，你比如说刚才咱们讲的榴莲，在泰国榴莲太普及了，那没见那么多过敏的，但是咱们呢，咱们讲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你没吃过这个，你愣不丁的吃，虽然你一下你上瘾了，可能在你身体里头就起了这么一个过敏的反应。那他没事儿他没事儿，他是赶上了
哎，因为它也没有这个素肌，看起来很健壮。对，一个年轻，这就是因时因地的不同。对，可能一样的食物，它就会出现了发的特质。总体来讲，这个发我大概听明白了，有的发是风邪，会让风邪侵袭我们；有的发呢是会让我们上火、动火的；还有的发是有的是助湿的。对，让我们湿疹。对，发的这个就是草莓。对，草莓是让湿疹容易出来的一个食物。对，这个草莓呢，其实啊，咱们要讲古时候恐怕也就是个野果子。后来呢，觉得很好吃，他就栽培了。那过去吃草莓呢，基本上是5月下旬吃小草莓。现在呢，有大棚有温室来种了。这个种草莓呢，应该讲哈，草莓本身过去那个古时候也没说多少草莓它过敏的，但是现在呢，有的种植草莓的人，他追求这个经济利益，他可能呢心切。他就用一些带有激素的一些化肥，本来很好的一个草莓，现在呢它就变了。所以现在我们能够进到我们餐桌上的草莓，我们会发现它的个儿比原来大了。我吃过这么大个的草莓，那绝对有问题了。它个儿比原来大了，而且呢很鲜亮，模样比原来好看了。可是你仔细一吃呢，草莓的味儿不够了，淡淡的了，那草莓很淡了，被稀释的感觉。哎，对，所以这样的草莓呢，我觉得就应该慎用了。那么，如果我们有这些皮肤病，包括有糖尿病的，你都要应该把它当做一个发物，就不要再吃了。它算是反季吗？比如说我大冬天的时候吃到了草莓，那它应该就算是反季了，是吧？去年的冬天。多少草莓啊！那去年冬天就买草莓吃了。对，如果是按照古人说5月才能吃到草莓，那是不是说反季的一些食物它本身是发的呢？对，就是说啊，它这个因时啊，因时呢就是说你反季节了啊，反季节呢你去吃这些东西也容易造成呢身体的一些过敏反应啊，就是我们一定要考虑它反季节的蔬菜和水果，它可能就有发物的性质，就是因时因地因人而异。我们来看一些皮肤病的照片哈，比如说前麻疹，还有过敏性皮炎。如果是有这样的图片表现，这些还确实都不能吃。来看大屏幕。就是这个因为我得过2次还是3次，就是那种前麻疹，我知道那个有多痛苦。这种情况的话，肯定不用说了，全都是发物喽。对，这种你看哈，这种皮肤病呢，很明显的红肿，局部你去摸，那皮肤是发烫的、热，还有一个呢叫痒，红肿热痒，这是突出的表现。像这样的人，香椿肯定不能吃了吧？这个香椿不能吃，因为我感觉好像前麻疹是那种属于一招了风啊，然后它就会出现。那如果这个又是冻风的，这个香椿芽啊，这个香椿芽呢，应该讲是憋了一冬天的这个能量，都从这个芽上啊就发出来，所以它是最先发芽的啊。我们看这树上啊。那么这个香椿芽呢，你不掰呀，它还长得不好呢。这香椿树就得要掰了。所以说呢，这个香椿芽，因为它呢有特殊的香味儿啊，所以它是芳香族啊，芳香族的，所以这个肯定是发物了。我们就讲一讲，在春天对于我们来说，春天的这个时令的水果蔬菜当中有没有要特别注意的，包括春天的气候特点等等等等。来，王老师，咱们坐回去慢慢说。来看看春天的8个字。阳气复苏，气血充盈，听起来好像春天应该是我们身体状况最好的时候。对，这时候不用怕什么吧，什么都能吃吧。春天是我们要格外警惕的时候。怎么说？因为这个春天呢，这个阳气它就万物复苏啊，这个树叶呢也开始生长啊，有的花儿也开了，那么我们身体里面的阳气也都开始呢，慢慢的，应该是比在冬天啊就增长。我们自己就觉得，有的，比如说在临床有的病人，他常讲，我手脚都从来没暖和，啊，晚上睡着了都是凉的。
那么到了春天以后呢，手脚也变暖和了，这就说明身体里头的阳气增加了，啊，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吃东西就要注意了。为什么呢？因为你身体里的阳气增加了，它是慢慢增加的。那么，如果你突然你吃东西增加了很多的这个热，这样的话，就刚才我们讲的热量，它可能就动火了。有的呢，这个时候他如果不注意，他可能又受风了，风邪啊。还有的呢，吃了一些动风的一些东西，他可能呢，这个时候呢，身体里的那个阳气呢，它克不了那个风邪啊，也就是说，他感受了，因为风邪它侵犯人体呢，它首先是从肺经上，它去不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身体就可能就发出这个信号。所以这个季节我们要特别注意会动风的发物，因为这个动风的东西它有生发散气的效果，所以在这个春天就特别容易打乱我们的生活节奏。对，风邪咱们既然是说春天最要去关注到的，怎么能够判断我们身体当中是不是有风邪的侵袭？咱们一眼看去，看你的头发枯干，说明你这个不水灵吧，对不对？那么皮肤呢，头皮屑很多，这个面部皮肤呢也是比较干燥，那么身上呢也掉皮屑这应该讲呢就是动风了，这是风是浅浅的就肌表就不滋润，没有得到这个水湿的濡养那么就是讲风邪，它已经和你这个交火了那么我们这个当医生因为中医它要号脉这号脉的时候呢，你就顺便你就可以，人家一伸手，你就可以看见他的这个指甲，手指头。先看手指头，再看手指甲。你号脉嘛，你翻过来，这个手指头呢，有一些人呢，他就是有倒剪，刀枪刺还是什么？刀枪刺还有的呢，手有裂口有的这个可能干一些活比较那个老去弄水，然后一会儿又干了，一会儿又去弄水泡着的，那手可能就有裂还有的呢就是甲沟，你看这个甲沟它发炎呢，实际上就是说它这个地方它原来就是比较干燥，太干了导致的炎症。有一些人呢，就比如说他有一些倒刺儿吧，他拿牙咬，拿手撕，反过来他就形成了这个感染了。看病呢，看你是不是感受了风邪。中医讲的还是四诊合参。我刚才讲的这是望诊。一眼望去你有这些，那还会在望闻问切呀，对不对？会问你你会讲我嗓子干，对不对？或者你在讲我拉肚子我便秘，或者你在讲说我这个老打喷嚏我这个就是流鼻涕有的人像这个。而且呢，医生他在给你切脉的时候也能号出来，叫望闻问切。反正深奥的都是医生懂的，肤浅的这些我们多少能让自己对照一下。来看大屏幕，我们可以通过手部、甲沟部的皮肤情况来对我们身体内是否存在风邪进行简单判断。如果您的甲沟部存在皮肤发白、干裂，甚至易生倒刺，则说明您皮肤比较干燥，可能存在风邪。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动风的食物我要吃的话就要少吃一些，比如香椿，对，蘑菇，香椿、蘑菇就动风这些食物。另外呢，就是说我们吃一些食物呢，它有时候有搭配你比如说我那就要吃，那怎么办呢？你不能说你就不能吃。我知道，用拿水焯一下。对了。真的对吗？因为我现在好像说什么不能吃，拿水焯一下，好像都好多了。它就去掉嘛。一个呢是这个香椿一定要焯一下，不要直接就切成末就炒鸡蛋了第二呢，不要一下吃很多，所有的东西你吃的时候，一开始都要少少的加入尤其是反季节的。一定要少少的加进来。所以今天王老师来有没有给我们带来一些，可以喝的或者是吃的，
能够帮助我们，无论是提升抵抗力呀，还是说调节我们的免疫这样的一些饮品，同时又适合春天。因为刚才我们讲了这么多呢，都是讲的是防啊，就防他得病，防他旧病犯了，有点被动。哎，对，有点被动。其实呢，人的健康最重要的还是要提高自身的免疫力。所以古人就讲，正气存内，邪不可干。你如果说你这个身体的免疫力强，那么大家都感冒，你可能不感冒。我今天就借这一个平台呢，要给大家推荐就是这个桑树一身都是宝。我特别喜欢桑树我集中的，我们还专门去了山东巨野县研究这个。对，我和我的学生们这个学生团队。那桑树呢，我们看呢从这个桑叶来讲，桑叶它是入肺经的。那么你看，我们从这个古书上就记载，温病调变就有桑菊饮就是有桑叶、菊花，还有一些其他的药加在一起。桑叶就是这个叶子，就是这个桑叶。它是治风温的就治疗你身体里头，比如像这个春天，马上你受的热有风有热，就风温感冒肺热，也就是说桑叶它是治呼吸道的病少不了的这个桑叶还有呢桑树皮叫桑白皮，桑白皮也是一味常用的药，听过不光是咳嗽有痰用这个桑白皮，那么皮肤科是最常用的了那么这个桑白皮呢，它既入肺经，又入脾经，也入肝经它可以清热，可以利湿可以健脾。明白。那个红红的呢叫桑葚儿。对，然后小时候都吃过吧？就我现在就盼着这个赶快下来，在路边一捧一捧买回家就吃这个东西。这个桑葚儿呢是宝，它是呢入肾经的，甜甜的实际上它也是水果。对呀。所以呢，这个你要种了桑树周围的人就有这个口福了，就可以吃到很新鲜的桑葚果。多想现在就进到这个画里，站到这个树底下，把上面那些籽的全摘下来。下一次你跟着我们一起去你就可以这个一饱桑葚的口福。那您们去谈正事儿，把我留在园子里就行了。你这也是正事儿所以这个桑葚呢，它还入肾经。入肾经呢，它补肾。所以我们看见很多这个年老体弱的人，他的配方里头吃的药方里就加一个桑葚非常安全的也不上，就是说不是说它虽然补，但是呢补不上火而且今天呢，王老师还给我们带来了一杯很特别的饮品，在条案这边来，王老师咱们来这儿讲。我们看今天准备了这杯茶饮摆在这儿，一开始我就在想，哇，这茶饮好洋气里面还泡了棉花糖。后来怎么看怎么觉得不太对劲儿，就这个东西还也跟这桑树有关系有关系。讲了桑树，我大概可以猜到这个白白的是什么了，知道吗？蚕茧，可以摸一下吗？可以，它不咬人，不会有虫子从里面爬出来。不会的，不会的。这个东西居然可以泡茶。你看它那个有一个口，看见了吗？拿出来。我能拿吗？可以，没关系的。拿出来。确定里面没有虫子吗？没有没有。你看，这儿有一个口，看见没有？有啊有啊。这个口是什么呢？就对了，它就切了一道口呢，就把里头的蚕蛹给拿出来了是吧？不咬你所以蚕蛹呢可以入食，蚕蛹也是一味药了那么今天我们这个茶呢叫蚕桑茶。蚕桑茶，这个叶子本身就是桑叶，是这个吗？对，这是桑叶尖儿。那么就春天来了，这个桑树呢，它也长出了嫩芽。这个时候呢，把它像采茶叶一样的，把这点嫩尖儿的就给摘下来，摘下来晾干了以后呢，可以入茶，就可以装起来，就当茶叶。每天你可以浸泡来喝，没有邪味儿。好特别的味道，它跟一般的茶叶的味道完全不一样。
没有什么不好闻，你喝起来非常清香的，它没有邪味儿。那么这个东西也是入药的，对，居然它也是入药，它不就是人家的房子吗？它是蚕宝宝的房子啊，叫蚕碱这样一味药。对对对，你看它入肝脾胃经啊，益神爽志，助阳安神，止咳平喘。那么现在研究呢，它还有这个能够散疖子它这样的作用。那么这个蚕碱呢，中国古代那么除了抽丝咱们作为丝绸以外，它就入药的。所以说《本草》里头有这一味药真的能抽丝哎。对，这就显得这个主持人特别的没有生活的那个体验，就是这真的是我第一次看到这个东西。你是城市里长大的，就大门不出二门不入，太乖了，这都没见过。观众大家都很对这个很熟悉吗？南方会相对熟悉一点，对吗？因为对于北方的孩子来说，我们都没有养过蚕，你看，然后也没有接触过这个。那个年代它有丝，王老师，你看看丝，但这点丝给你做不了。没想那么远。刚才我们看到就是用这个来泡茶，然后呢，这个是讲的就是讲这个蚕碱讲蚕碱，它可以泻膀胱当中的香火能够呢清你的肺热，所以你喝了以后呢止渴所以呢自古以来就有拿这个蚕碱来泡了水，每天来饮用。它可以治糖尿病，治消渴症。古时候是用这个来治病，也不能说就拿这个就治糖尿病了。它是糖尿病的一个症状，就很渴，或者呢它是多饮多尿，对不对？那么你加上一个蚕碱呢，你就那种口渴的症状就会减轻。我老感觉这个东西还能外用，可以外用的。我现在。因为现在我跟你讲个好消息这个已经是我们政府已经把它入医保了，它是一个正经的一味很好的良药。所以我们给病人开了这个药呢，我们都告诉他你不要浪费了，因为它太好了，太珍贵了。你泡一天喝了以后，你看刚才不是有个小口吗？你再把回来，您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由汤臣倍健独家冠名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提升抵抗力，打造好体质。汤臣倍健蛋白质粉，本节目是由预防和治疗白内障的沙普艾斯特约播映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场呢有一个红色的盒子，这个红色的盒子里面装的是我们养生堂节目的系列光盘，这个系列呢叫做专家教您护心脑之心脏篇，销售热线在屏幕的下方。它太好了，太珍贵了。你泡一天喝了以后，你看刚才不是有个小口吗？你再把这个手伸进去，然后你哪儿有疖子，哪儿有疮，哪儿痒痒，你就这么蘸着那个水就抹。为什么呢？因为它这个蚕丝呢，它有丝胶蛋白，而且这里头的含有很多的抗免疫的物质非常好所以那么为了泡得更好呢，有的人呢他可以拿剪刀把它绞成一小块一小块的，它不就浸泡的更完全彻底吗？就有效成分更容易析出。对，但是呢就是为了取它能够在涂抹呢就整个的泡也行那么再加上这个桑叶，你这可以当这个玩具但是这是好东西嘛，好东西就是这样直接涂嘛。对对对，因为这个蚕碱是无毒的。大家你没有养过蚕，你不知道，养过蚕的人都桑叶这个农民他不会在桑树上喷农药，也不会用化肥，因为桑叶如果脏了，如果有了农药，那蚕宝宝它不吃的。不论哪一个这个小昆虫动物，包括我们人类的皮肤都没有蚕宝宝那么白白嫩嫩的，所以蚕宝宝的这种白白嫩嫩呢，就让很多的皮科的一些专家古人就想到了，让它入药，让你的皮肤更好，弹性增加，
保湿啊，另外呢，能够呢清肺热以后呢，你皮肤上一些小疙瘩也就能去掉了。我满脑子的画面都是我们变成了蚕宝宝，哎呀，就是想让我们的皮肤像蚕宝宝那么白，对是吗？吃这个啊，那么这个应该讲呢，当然我讲的吃这个不是说一天到晚都吃，一天有1粒啊，你泡在水里喝。另外呢，还要喝这个桑叶。桑叶来看一下桑叶的功效。桑叶呢，我刚才讲了，它入肺肝2经啊，疏散风热，就是春天来了，风温啊，就风热，那么清肺润燥，那么这个因为这个春天呢。从这个五行来讲啊，春呢和这个五脏呢是和肝对应的，所以它也清肝明目啊。为什么呢？因为肝呢，它开窍于目，所以如果我们一看这个人眼睛红红的，你就可以建议他喝点桑叶茶啊，桑菊饮，加点菊花。桑菊饮，就如果大家想喝这个的话，其实如果凑不齐那么多，我觉得桑叶菊花是不是也行？就可以了。简单的啊，桑菊饮它是啊，这个是经方的一个名方，但是我们平时呢，你有桑叶，如果你不拉肚子啊，肠胃很好，那么你就这个把这个里头再加上几朵菊花，就桑菊饮，就应该讲呢，就可以是简单来用呢，而且可以呢，用完了以后，我都建议呢不要扔掉。这个蚕碱，刚才我说了啊，怎么用？那么这个桑叶呢，就是把这桑叶尖儿泡了茶，喝了以后，还可以呢拿来做汤啊、做菜呀，你都可以搁进去。如果以后桑叶大了，你比如说啊，桑叶大了，我没那么多尖儿。你采摘一些脚比嫩点的桑叶，你煮了水也可以喝。最后那个呢，我就建议那桑叶都别扔了，把它收集起来，包括菊花，你把它晾干了，最后装一个枕头，因为这个呢这是绿色的，这个没有一点的农药，没有污染，你就晒干了，你最后装一枕头。它可以清热啊，你的皮肤啊，你这有高血压的人啊，你头枕一个桑菊枕头，不是挺好的吗？对不对？一点都不浪费，全用上了，一身都是宝。那可不可以用它来做菜？可以呀，刚才我说了，你就把它积累，当然你就泡几粒儿，那做菜，除非你就撒在汤里啊，就是可以做桑叶汤。桑叶汤也可以呢，把它积累了以后呢，我曾经积累了以后做了一次饺子，啊，桑叶尖儿茶叶积累了，反正自己吃的也不脏，啊，到时候你再给它泡软了以后呢，和在馅儿里，还不用剁菜了。很好啊，那些这个纤维素也都吃进去了。是，今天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养生厨房当中，就是要教给大家用桑叶来做一道美食。我们也是很讲究搭配的。这个桑叶不是相当于有点偏寒吗？它算是寒性的吧。对。然后呢，我们又把寒跟热结合了一下，我们找了一种肉。跟它搭配了一下，做一个桑叶的美食，到底是什么呢？马上进入到脂肪酸均衡的金龙鱼1:1:1带来的养生厨房。又到了养生厨房开饭的时间了，大家好，我是依玲，还有我们的老朋友唐老师。依玲好。唐老师啊，这个今天要用这个桑叶茶来做菜。没错，这桑叶茶你要喝啊，它回甘，所以呢，觉得做菜呢是非常好搭的一道食材。哦，菜名您说一下。开胃桑叶鸡。这个对于养肝有很好的作用，而且呢，对于降血糖也很好。没错，今天既然说到鸡了啊，我们可以选这个鸡腿肉。鸡肉它的这个皮的脂肪是不是有点多呀？没错，这道菜啊，我们把这皮一块去掉，剔除这个鸡腿上的骨头。没错，其实特别简单，就是我们顺着关节来。对。最后呢，用这个刀背儿，把这个骨头一拽，弄碎就可以了。出来了。鸡腿肉还是比这个鸡胸肉好吃多了。然后呢，切成稍微小一点的1字条就可以了。就是我们经常说的这个食指条，跟自己的手指头差不多。没错。我帮您切点芹菜吧。切点芹菜末，它有一种增香去腥的功效，是吧？行了，我们把这个看了吗？切好的这个鸡腿肉放碗里了。这要上鸡腿吗？这一定要腌鸡腿。要不有这个鸡腿的腥味。没错。然后呢，同样的方法，用盐，是吧？少许的盐。料酒。
料酒。哎，还要来一点点鲜酱油。这鲜酱油为什么一定要放一点呢？其实呢，少放是提鲜去腥增香的。胡椒粉也要放一些。哎。哦，白胡椒粉。对。这样拿筷子我给它搅拌均匀，然后呢，搅上劲儿之后呢，跟上浆一样，哎，我们来适量的鸡蛋液。哦，还得放点鸡蛋液。对，让它更加滑嫩。我们一般的话是1斤肉，哎，放这么1个鸡蛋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加这么1勺的淀粉就可以了。为什么要加淀粉啊？上薄薄的姜。哎，就是为了更让它吃起来滑嫩。都把这个味道裹在里面了。哎，看了吗？现在呢，就姜好了。薄薄的一层，不要太厚。好了，我们锅呀烧热之后呢，来点油。好，热锅凉油。对，你这样，你把这个桑叶的尖儿给我攥出来。哦，这个茶叶我们不要啊？要，但是要攥出来用。哦，好。这样锅烧热之后呢，哎，我们把这个鸡肉先下来。热锅凉油，哎，先滑这个鸡肉。没错。像我们一般香好的这个鸡肉，是需要搁置一会儿入味儿吗？还是直接滑就行？其实直接滑就可以，因为我们腌制的时候已经在搅拌的时候，让它味道啊充分的已经渗透到肉里了。大家看啊，基本上就是大火，然后呢，我们把鸡肉倒进去，迅速的划开，没错，让它受热均匀。而且你看到还变白了，鸡肉是吧？对。这个随着时间呢，这个鸡肉一点点发白，然后呢有点金黄色了。对。这应该炒到什么程度合适呢？就表面全都变成淡黄色。哎，然后水汽越来越少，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加入葱姜，都到。炒鸡肉的时候还是要来点葱姜。对，香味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把桑叶倒进来了。好。哎，这个水啊一定要涮干净。没错。为什么？这个你在煸炒的时候，这桑叶更香。哎。把它的香味儿都给炒出来。对，如果你在家想吃这个桑叶炒鸡，这时候加调味料就可以了，鲜酱油啊，提点胡椒粉就可以了。但今天呢，既然开胃嘛，我们就是有点汤汁在里面，是吧？为了让菜更加香，怎么办？放入适量的鲜酱油。把这个桑叶的茶叶放进去之后，我们就先调味儿，先调一点酱油。这个茶叶水不能扔掉啊。对，然后直接把茶叶水倒进去。再倒这茶叶水。差不多，这茶叶水啊，就是我们这样的大碗，1/3啊，就可以了。挺多的。这时候稍微大概烧这么3、4分钟，鸡肉是也煸熟了，再烧一下更入味儿了，是吧？我们说了有点酸辣口是吧？加入胡椒粉，根据您个人喜好。这个酸辣口呢，不是辣椒是什么呢？就是白胡椒粉。这个辣呢，我们很多人都能接受，特别的开胃还。对，然后开锅之后呢，我们把这浮沫打一打。浮沫可以撇一撇。然后呢，再调入适量的盐。好，等于我们之前就是放了点酱油，现在可以调盐了。对，这时候呢，你看口味啊，基本都够了，是吧？所以呢，哎，我们关成小火。关键在这儿呢。关成小火干嘛呢？看我们刚才剩这个鸡蛋了吗？看到了。蛋花就出来了。哎呦，还放鸡蛋呢。对，剩下这个半个鸡蛋多半个鸡蛋。我听说您做这道菜是有绝活的您怎么关火了呀？这时候呢，这蛋花就能养熟，就能飘出一片片的花来。一定要关火再放醋。如果开锅放醋之后呢，醋受热时间长了，这个酸辣口的味道完全会变，尤其醋香味会变成另外一种味道。香米醋，对，就是2茶匙。对，因为我们量不是很大，是吧？对，等于是用它的这个余温，再稍微的加热一下鸡蛋，还有这个米醋。没错。出锅前对可以加点香油。我给您备的芹菜末还在这儿。这个时候就可以放进来了。也是用它的余温来加热一下就可以了。可以出锅了。好了，可以出锅了。开胃桑叶鸡已经做好了，我必须尝一下，您这属于是创新菜。没错。带着一点这个桑叶的茶叶，然后带点鸡肉，酸度特别的开胃，很合适，带点这个白胡椒粉的这个爽口的味道。而且呢，我们专家经常说春季是最适合养肝的季节，您千万别错过了，一定要尝一尝这道美食，开胃桑。